好像看不到有多厚呢？能看到吗？要拿个尺子来比一下。其实很好啊，哈，切得好。冇問題。冇問題 ，no problem。咦，呢個咩東東嚟呢個？車胎切咗。哇塞，切車胎啊！我就話呢件嘢好似枕頭咁樣，出以為係個枕頭嚟。你車胎有什麼好切的？是啊，我客户。车切得了车胎就 OK 了。哇塞，15毫米。这个筋能切15毫米的呀。周师傅，你有读卡器吗？读卡器。这个读卡器我。不用啊，我有这种手机的是不限呢。哦，行啊。